大家好，我是阿弟，刚刚从街上回来啊，买了这个蒸水回来。老爸说，这里看，猪，咳嗽非常厉害，看，就是那头咳嗽的。那头是咳嗽是非常厉害的，在刚刚还咳出血来了。看，地上这里有血了。刚刚在街上接到老爸的电话，说有个猪吐血，把我吓了一跳啊，叫我买这个蒸水回来给它打一针。现在呢，这个蒸水呢已经买回来了，准备开一针水给它打一针下去。这个体温呢是正常的，没有发烧啊。估计是这2天这个降温冻着它的，这个咳嗽把里面那个气管给咳伤了，刚刚咳得那么厉害，就咳出血来了，应该是这个问题吧。这些猪这个体温也是这样。它的体温也是这样，估计是冻着了，或者是肺里面有啥问题了。现在呢，我们买了这个青霉素，还有这个黄芪多糖回来，等下给它打一针了，看看明天是什么效果。看这个状态的话今天晚上是有点问题的。看，其他的都站起来。只有他睡在这里，来一针了。这个青霉素的话，有一定这个消炎的作用的，给他打一针，看看明天早上起来有没有效果，看还咳不咳。现在呢，我们给它打了一针这个抗病毒，还有这个青霉素，这2个青霉素呢有一定的这个消炎的作用，这个抗病毒呢是提高这个猪的这个免疫力的。看看明天有没有效果，会不会过来吃东西还有没有咳嗽。好了，现在呢视频就先分享到这里了。你们认为这头猪是什么情况呢？该打什么药水比较好呢？欢迎在评论区下方留言告诉阿弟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